苔呢会比较黄。那甘草干姜汤如果是肺寒的话，舌苔是白色的。好，诸位看这个甘草干姜汤，就2味药，啊，甘草4两，啊，你不要真的开4两啊，就4钱，好，这干姜2钱，啊，那你用这种轻的剂量的话，你用3碗水煮成1碗，每次半碗就可以了，好。再来呢，接下来看咳而上气，喉中水积生，涩甘麻黄汤。那你如果不是乡下出身的话，你说这个水积生怎么叫水积生，对不对？哦，你搞不清楚啊。好，他形容嘛，哈，可能当初张仲景他们家就住在池塘旁边，那个水鸡在叫，这就是声音，那就把它写上来。好，那水积生，那这个你不用去担心它，最主要你要知道什么时候是使用涩甘麻黄汤。涩甘麻黄汤呢是专门设计起来，这个很好用哈。寒、饮、咳嗽，哦，用这个涩甘麻黄汤，专门是寒饮。也就是说，你如果是看到热，就根本不可能是涩甘麻黄汤，一定是寒饮，好，寒饮。那寒饮的咳嗽呢，肺呢持续是扩张的状态之下，比如说吸气，它吐气就吐不出来，因为肺都张在那边，好，没办法吐气。持续是扩张的状态之下，那这个涩甘麻黄汤呢，它的来源呢，就是从小青龙汤来的，好，小青龙汤呢，啊，把白芍，好，甘草拿掉，炙甘草2个，好，拿掉以后加上紫菀，好，冬花。款冬花，好，涩甘，好，就是我们现在讲的这个涩甘麻黄汤。对，这个涩甘麻黄汤呢，好，你看这个剂量，涩甘麻黄，好，这个细辛啊、紫苑啊、款冬花啊，好，这个，好，那使用上面用的很多，好，用的很多。诸位在看咳嗽痰饮的时候，我们常常会问病人：你咳嗽气喘，请问你是吸气困难还是吐气困难？病人说：哎，吸入困难。吸入呢为肾，吐气困难呢吐，哦，吐出呢为肺。肾如果肾气很正常。好，肾气很强，你吸气的时候，从鼻子气一路就会气会到肾脏去，好，所以肾脏可以纳气，所以因为肾可以纳气，所以肾为肺之子，好，肺气会下降，直接会降到肾脏里面来。当你肾脏有问题的时候，你吸气就吸到肺就出去了，就没有办法吸得很深，好，同样的吐气的时候是肺，所以如果这个病人呢上气，比如说咳而上气，他是吐气。哦，非常不好吐，我们就知道是肺的问题，好，肺的问题。那涩甘麻黄汤呢，因为是寒饮，所以病人一定没有口渴，对不对？一定寒饮，然后舌苔是白的，好。那一般来说，只要有咳嗽，我不管你是虚热还是寒饮，大部分都晚上3点到5点都是会醒过来，不能睡觉，啊，就是因为这个好肺里面有问题，好。那这个处方呢？这个我曾经用这个处方治疗10几年的咳嗽，哈，气喘一下就好了啊。所以你只要用对，啊，非常好用。接下来看呢，大家看这个也是一样，咳逆上气，时时吐浊。好，这个呢就是湿热的咳，好，也是咳逆上气，但是吐出来的痰呢是浓浊、黄浊，好，很焦痰一样的，但坐不得眠，坐到那不能躺下去了，好，造假环组织。过去民国初年的时候，这个鸦片东来，对吧？这个我们国人很多人吃这个抽鸦片，好，那抽了鸦片以后呢，
肺里面的浓痰就很多。好，所以你抽烟呢也是会有浓痰。好，本人现在没有痰了。好，那以前的痰很多。好，就是皂荚丸。这个皂荚丸呢，皂荚是碱性的，所以说碱性的呢，它把皮刮掉治酥了以后哈，跟做成丸变成皂荚丸，用红枣汤来吃，红枣能够把它皂荚跟胃酸分隔开来，这样子的话，你吃皂荚就不会皂荚丸就不会产生胃里面很难过，是因为有红枣在里面。好，那你如果说把皂荚吃这个皂荚丸配合红枣汤，那只是去你的焦痰的咳嗽而已。好，焦痰的咳嗽，比如说这个人抽烟，或者是抽雪茄，好抽大烟，好都会。那如果说要戒烟，啊戒烟的话，你这个皂荚丸你没有办法放进去啊，因为已经做成丸了嘛，所以你必须要独立设计一个处方。好，这个也是一样，皂荚，好，3钱。好，红枣呢，好10枚、12枚都没有关系。好，那加一点苦参下去。苦参呢，它的性是寒凉的，好，同时呢，它能够通利这个肚子里面，不管你们有虫，苦参也可以把你清出来；有热，苦参也可以把你清出来。所以苦参是很好用的。还有苦参呢，你苦参汤，你单位的苦参把它煮成这个汤药，你用外洗也可以。像女孩子阴部有发炎或者是有腐蚀的现象哈，都可以用苦参。好，然后呢加上黄芩，我一再跟诸位讲，寒泻的药。所以这个张仲景呢，你了解张仲景的他的处方的方向以后哈，你就会用黄芩，好，黄柏。好，三黄泻心汤，好，这个黄连，好，黄连，但是黄连因为比较苦啦，好，我用2钱就3钱，这个药好，来加半夏南星，因为你如果说皂荚把焦痰去掉了，那还有一些半夏南星呢，为什么要加半夏南星？还有一些余痰，好，把它统统清干净。所以我在处方的时候，把这个处方里面直接加了半夏跟南星进去，好，你可以用2钱，好2钱。结果呢，这个药我吃了3天以后哈，看到烟的一点胃口都没有，好，就烟盒摆在那边就不想抽，就一丢到现在，好，那丢了烟，我想不行会胖，对不对？开始注意了，一下让它瘦掉，好，就全世界烟丢掉戒烟以后还瘦的就是我，好，那秘诀是什么？要跟你们讲一下秘诀。好，我们在当地呢，最好心有好报。你今天住在上海，或者住在成都，或者住在佛罗里达，都没有关系。不管你是春夏秋冬，当地产的水果，产的水果，你大量的吃。因为这个节气在这个时候产生的水果，而你就住在这个地方，是不是你要适应这个节气？它就会帮你自然去调整。那刚刚好，我那时候一戒烟的时候，我们邻居呢，那个种了很多那个葡萄柚的树，还有那个柳丁的树，正好在收成季节。那他就那太多啦，他就放在路边，好，5块钱美金一大袋，好，那我就看看同个厂嘛，对不对？好，我就买一袋，是吧？葡萄柚买一袋，柳丁也买一袋，回去每天打汁。晚上的时候没事啊，在那个10平的在打着骂人，对不对？前面就放一大罐葡萄柚跟柳丁的混合汁，在吸管上面一边吸一边打一边骂，好，结果呢瘦掉，好瘦掉，好，就这个想也想不到，好，这个是我烟戒掉，就靠这个。那皂荚丸呢是记得哈，是戒烟，你们家里面有人抽烟啊什么哈，统统可以用。后面呢，咳而脉浮者，后补麻黄汤；咳而脉沉者，泽西汤。这个泽西呢，就是红大戟，大戟。我们在食枣汤里面呢，有大戟、原花，
这个肝碎，这个泽西呢就是大戟，大戟又叫做红大戟，红色的红大戟，因为颜色是红的。那这里2个处方，一个是厚朴麻黄汤，一个是呢这个泽西汤，这2个处方都是用在肺气肿。我刚刚讲的月杯汤加半夏，是我因为我们本来没有肺气肿是因为抽烟抽了一段时间以后造成肺气肿，把它治好就好了。这个是本身的病没有好，以后日积长年累月下来以后变成肺气肿。那有2个方子，一个是脉浮者，一个是咳而脉沉者。浮代表说病人有表症，同时又有咳，这种肺气肿呢就是厚朴麻黄汤。如果咳而脉沉者，没有表症，病在里面，就是泽西汤。诸位看这个处方就知道，我们怎么样子，什么时候用这个处方？看麻黄、石膏、杏仁，不是麻杏甘石汤吗？老师，那个甘怎么不见了？没有甘草，没有甘草。为什么没有甘草？我们在治疗这个咳嗽、痰饮咳嗽的时候，甘味的会增腻，增加了腻，就是这个反而会增加痰饮。所以我们一般来说不用甘味的药，甘草拿掉。那其他的半夏、细辛大家都知道了。那这里加个小麦，就是因为这种肺气肿一般来说都是久病，不会一开始就得到，除非是意外你车祸或者什么插到你的肺里面去，或者你跟打架，对不对？跟人家起冲突打架，刀子插进去或者产生的肺气肿，这种才是临时的，否则都是常年的久病。那用了小麦原因就是希望帮助你病人好消化。好消化，只此而已。所以这是肺气肿用来有表症的时候，那你肺里面很热才会麻杏甘石汤，有没有？才会用到石膏、杏仁这种东西。那小麦你不要加太多，加这个2汤匙就可以了，你不要拿1大碗下去。这个泽西汤和厚朴麻黄汤2个是差异，就是完全是这个是完全是里症，没有表症的情形。这个处方呢，有个地方要注意了，要紫参，这个是我要去找的一个药。过去呢，这个紫参都做紫源，其实紫参是紫参，现在市面上呢有紫草，有紫根，有紫菀，就是没有紫参。紫参按照金匮呢，就是下利肺痛，呢，紫参汤，来主治它。这个是什么？肺癌，就是肺癌。可是现在这个药没了，这里呢，紫参说一本做紫源，实际上是应该是紫参，可是紫参没了。紫参汤很简单，就是紫参跟甘草2味药而已。病人有肺痛、强烈的剧痛、下痢，我刚刚不是讲的下痢，到现在目前为止，我看到肺癌的病人都是肺痛下痢，而且他那个痛到什么程度？是24小时的痛，痛像刀子刺进去一样那种痛。那我现在的病人就在手上这样，昨天来消息都好很多了。里面有个大师姐在美国帮老师断后，以后你们去那边临床会看到他。那处方我开好了，因为我没有紫参，我们有很多的方法用其他的药去取代它。如果有紫参的话，2味药就够了。这就是我们要第一剂要去把它找出来的。这个跑掉吃掉了，很可惜。那这里呢，他说做紫菀，这个是这倒无所谓，因为紫菀也是清痰嘛，降气清痰。那这个呢，通通是公理，不会像这里用白钱
白藓的性呢跟桂枝很接近，抱歉，跟那个麻黄很接近。麻黄吃下去会力量很强，痛到皮肤表面上毛孔去。白藓没有，白藓就痛在肺上面，把肺打开而已。好，诸位记得我们在治疗咳嗽、气喘的时候，像西医呢，如果喘得很厉害，急救了，给你吃那个吸入剂有没有？是类固醇类的吸入剂。中医有没有？中医也有啊，怎么会没有？好，这个几千年我们哪有那么笨呢？好，我们有些急救的药，好，我们叫做甘草麻黄汤，就是2味药，好，麻黄跟甘草，麻黄2000，甘草3000，好，你3碗水煮1碗在那边，好，这个一下去，那个喘就停掉了，肺就打开来了，好，这是应急用的，好，应急用的，好，诸位看到这个泽西汤呢，哦，这后面这个是最后面的泽西就是大戟。中间有个药，其他我在上面书上已经写明了哈，诸位可以参考书上。中间有个药黄芩，有看到了没有？肺气肿的时候还是在用黄芩，所以上焦肺里面的热，通通要用黄芩；心脏里面的热用黄连。所以黄芩跟黄连为什么用在一起？有一个是入心脏，一个是入肺。好，所以你如果说肺里面有发炎、有高热，你知道是在肺里面的时候，黄芩是你第一个选择。好，那黄连很苦啊，苦味的入心脏，好，所以这2个好有一点差异。那心肺都热的时候，黄芩、黄连就会放在一起，好，就会放在一起。那过去我们有个案例，好，这个案例呢，好，手足非常的热。无法安睡，我们脚温热就可以了。好，那这个病人呢来的时候，脚他热到什么程度？他说他必须呢，晚上要起来冲好几次冷水，不然的话没办法睡觉。脚那么热，手掌也热。好，他说后来呢还是没有办法，就干脆呢脚就泡了冷水里面，坐在里面平躺下去啊，就是脚这样弯下去，然后脚泡到水里面。可是还是一段时间还是热起来，水液他感觉到水也热起来了，好，那怎么办呢？然后他来看病的时候就是脚太热了，我心里想，你脚热很好啊，你没有什么癌症啊。他倪大夫你不晓得，我就这个热到没办法睡觉啊，奇怪了，这是什么病？好，这个开呢，黄芩一样就是黄连，好，大黄。因为它便秘不好，这种3黄泻心汤吃下去，热就退掉了，手热也退掉，脚热也退掉了，好，这个效果非常好。那你如果说他血不够，好，病人有燥咳，地黄生津嘛，哈，生地，好，生津。那苦参呢，也是一个很好去热的药。那临床上我常常会用到苦参，好，像比如说阴部发痒、皮肤发痒、腋下的有痒，好，有湿疹，都会用到苦参。病人呢有这个寄生虫在身上，也会用到苦参，啊，苦参很好用。这都是临床上的加减，你可以看他需要什么，你就增减一些，因为他太累了，虚热嘛，哈，我们加点生地黄，啊，因为他已经很长一段时间没办法睡觉了。好，这是加进去的原因。好，那这个3黄汤呢，还有一个功能，好，这个黄芩呢，不但入肺，流鼻血。我们用3黄汤来止血的时候，一定要冷用，不要热用。你不要把它煮水，好，煮得很滚的喝下去，一点不能止血。所以如果说是眼睛出血或者鼻子出血，好，耳朵出血，好，嘴巴里面出血，牙龈出血，你用3黄汤的时候用粉，然后用冷水配下去喝，
冷水配这个寒才会真的是寒，一下去就是血就止掉。可是同样的是，如果拿去煮滚了以后喝下去，热汤喝下去，流血就止不住，啊，所以唯一的禁忌就是三黄泻心汤要止血的时候一定要用冷水来吃，好，要冷服，啊，这是一个重点。好，所以一个泽西汤，一个厚补，好，半夏的这个厚补麻黄汤。这个处方呢，现在讲那个麦门冬汤，用的非常的多，好，我们用的非常的多。这个有一天呢，我的会计师来，一进来，好，我讲完了，开出来的麦门冬汤，好，因为这个很熟吧，他的所有的病都是我看的，所以他会怎么样，我很清楚啊，好。讲不出话来，所以你那个如果突然唱歌沙哑声音，好，那你没有像 Ross Stewart 那么迷人，对不对？那个声音很沙哑，麦门冬汤，好，吃下去声音就恢复了，好，所以它是火气上逆，咽喉不利，好，止逆下气者，麦门冬汤。所以这个麦门冬汤呢，完全是好去热，好祛痰去热。你看看，麦门冬、人参、甘草、半夏、粳米，还有大枣，这个麦门冬又叫做专治干咳。好，干的咳嗽，咳嗽没有痰，同时呢失音，好，声音没有了，啊，咳嗽也没有痰，麦门冬汤。所以你看哈，咳嗽如果是白痰、清痰，我们知道甘草干姜汤，因为它肺里面太冷了，对不对？肺里面太热了，我们有这个皂荚丸啊，或者是看它是肺的气肿啊，或者怎么样的。那这个是干咳里面没有东西，好，干的肺里面是津液不足，同时会失音。所以我那个会计师一进来，因为我知道他是情形，他我就麦门冬汤就开完了。第二个好，我就故意说 next， 他说那么快啊？我说对啊，我已经结束了。他说我还没有告诉你，我说我已经知道了。好，很熟的朋友是这样子。平常哈我们不可以这样做，病人的话会觉得说你不关心他嘛。哦，怎么脉都不摸一下，对不对？我进来还没讲话，我根本还没讲话，你已经结束了。所以病人说我还没有开始，你结束，对不对？这个其实中医望一看就知道。那还是要听他耐心的听他讲完，听他讲了20分钟还是麦门冬汤，好，对啊，也不会改变的哈，那个因为就是麦门冬汤嘛，好，这个呢处方用的很多的地方呢，好，就是老年人，那老人哈很奇怪，老年人大概气血两虚，常常干咳，好，或者是训那个孙子啊，好，那反正就是干咳，老人用的很多，好，干咳。好，那这个咽喉不利呢，还包含了食道癌，吞不下东西，也可以用麦门冬汤，效果也是很不错哈、效果。那好像这个食道癌好像有东西梗到喉咙里面嘛，好，火气上逆，用麦门冬汤，好，用途很多。妇女呢，有一个地方一定会用到麦门冬汤，怀孕的中间呢，产生咳嗽，好，我现在告诉你，怀孕中间咳嗽的时候，麦门冬汤。所以你只要看那个太太进来，挺个大肚子，对不对？咳嗽，你看完了，麦门冬汤给她就好了。好，因为为什么是这样的？因为怀孕的妇女呢，绝大多数都是里热，好，都会有里热。好，你如果是里寒的话，你根本不会怀孕啊，2-3个月或者是流掉、半产漏下，对不对？好，一定是热症。好，麦门冬汤，好，一听麦门冬汤就好了。好，还有呢，过去我们在治疗肺结核 TB 的时候，一般来说西医讲的 TB 也是火气上逆哈，麦门冬汤症，好，大家都要记得呢，干咳就是了，好，好，那过去临床上面呢，病人哈很多的案例可以看到，这个肺结核病人已经到后来快死掉了，好，麦门冬汤也可以救回来。好，所以麦门冬汤是治疗肺结核最好使用的一个处方，就是干咳，好，火气上逆，舌头都是黄的，好，好，东西也吞不下去，好，气一直逆在那边，好，是过去治疗，好，中医治疗这个，好，这个肺结核最好用的处方，好，你看这6味药，好，一水1斗，比如主持6升就6碗，温服1升，日3，晚上吃1次，对不对？所以，好。这个一天可以吃4次，好，这没有关系，好，大剂的用，好，
现在开始呢，讲的就是实热了。好，肺里面呢化脓，好，肺龙阳，这个实热，实热症。那我们讲的热，你看到病人舌头，我看看，打开来一看，舌头是黄的，对不对？口渴，舌头黄的。那实热，好，就是里面有东西，都是化脓嘛，脉很肃，一定是这样。喘呢不得卧，所以你一看病人喘那么严重，一看舌苔那么黄，你脉很肃，你就知道它是实热，这是葶苈，哦，大枣、泻肺汤。我们用葶苈子，好，葶苈子。葶苈子用之前呢？好，这个汤方，葶苈子先熬，先炒过，让它颜色变成黄色，然后捣完，好，再去熬煮，熬煮。那像这种熬煮呢，葶苈子一般来说我们用5钱，好，红枣用10个、12个都没有关系，好，红枣，葶苈子用5钱，这个要炒熟过，好，然后用那个3碗水去煮2碗，好，煮成1碗，好，都可以，好，像他这里讲的是3碗水煮成2碗，好，你再把那个红枣先煮红枣拿掉，再放葶苈子，再去煮成1碗。也就是说，红枣煮的时间比葶苈子长一点。好，这个是我们标准的时候使用，标准上使用葶苈大枣泻肺汤的煮的方法。那真正的临床上、实务上的时候，就开给他叫他去直接煮了，谁跟你这样子分开来煮哈？因为你不能相信病人哦。对啊，你那个病人他的想法很天真的，好，所以你跟他讲了以后，他回去就忘掉了。好，尤其美国人吃西药吃的很多，记忆都不好。好，他常常走到沃尔玛门口，我就看到啊，打电话回去找他太太，我记得还听见英文讲，他说 Honey, why I'm doing here？ 我就知道，他忘掉来到沃尔玛来做什么，他都不知道。那你想想看，我们开个处方给他，叫他先去煮红枣，好，3碗水煮成2碗，然后再把葶苈子放下去，2碗水再煮成1碗，然后回家以后变成先煮葶苈子了，对啊，对啊，好，一定弄错，好，那在葶苈大枣泻肺汤之前有个处方不见了，好，这个处方呢被这个孙思邈收走了，好，再叫做千金，好，它的千金方嘛，韦劲汤，好，芦苇的苇，好，韦劲，千金韦劲汤呢，处方的好这样子，好。韦劲，冬瓜仁，好，桃仁，好，薏仁。薏仁呢，你可以大剂的用，哦，这个1两，很好吃嘛，好，薏仁，好，都没有关系。薏仁呢能够祛湿，其他的活血化瘀，好，祛痰，好，这2个祛痰，降气祛痰。这个处方呢，也是用在实热，啊，实热。一般来说，病人来的时候，你一摸他的脉很肃，舌头生苔一看黄，就已经可以开千金韦劲汤了。那这个时候为什么老师他这个有葶苈大枣泻肺汤你不用？因为这是喘不得卧。病情越重的时候，经方子越简单。好，那他还是可以睡觉，可以躺平啊，你不需要用葶苈子啊。这葶苈子很强嘛，好，你用韦劲汤就可以了。所以你如果看到黄痰出现，你就好咳嗽的很严重，喘得很严重，但是你问他你可不可以躺下去睡？可以，就千金韦劲汤。不能躺下去睡，韦劲汤来不及了，好，赶快用葶苈大枣泻肺汤，因为已经已经化脓了一部分了，好，化脓了一部分，好，所以这个时候赶快使用这个处方，好，那。当你还没有用葶苈大枣泻肺汤来不及的时候，更严重了，这就是已经化痈了哈，成脓了哈，咳而胸满，症寒。当你化脓的时候，反而不热了，好，已经化脓了，反而不热，反而症寒。为什么？因为你化脓了嘛，阳会虚掉，阳虚掉的时候，病人反而感觉到是冷的。就你摸他的脉是很肃的，知道里面化脓了，但是病人居然不告诉你热，他感觉冷啊。我们知道胸阳虚掉，因为胸部是
诸阳之会的地方，好，那病人喉咙很干，但是不口渴，啊，因为阳虚掉了，好，这个时候常常吐唾非常的腥臭，久久呢吐脓如米粥的，就是肺里面已经化脓疡了，哈，桔梗汤主之，好，桔梗汤。那你只要看到病人吐出来像稀饭一样的痰，通通可以使用，好，通通可以使用。那这是肺脓疡已经成脓的话，成为痈脓的话，好，使用的这个最好的处方。那处方的时候，因为只有2味药，你就可以开1两。我平常开出去就1两，因为只有2味药嘛，啊，1两跟甘草2两就是一点点，好，那水3碗水煮成1碗，好，分温再服，一吃下去就会吐脓血。这个吐脓血就是因为桔梗啊，把这个脓血清掉。那甘草下去呢，就解毒以外哈，增加肠胃的津液，好，增加肠胃的津，只有这样子，好，那这种状况呢就已经很危险了，好，很危险，赶快要开这个好，这个桔梗甘草汤，这种都是实热的，好，实热的症。那像这种没有治好，后面转的就是肺癌，好，肺癌。那我们看过很多太太呢，咳出来那个痰哈，就好像就是完全是白色的、透明的，好像水一样，然后上面很多泡泡，好，米粥者，好，这是肺癌。你看这个哈，咳而上气，就是咳嗽就咳嗽嘛。为什么呼吸那么短？就是胸腔有压力，就是因为肺胀在那个地方。哈，这是肺胀、肺气胀。哈，急人喘，目如脱状。好，脉浮大者，月杯加半夏汤。月杯汤呢，好，加上半夏。半夏这个药呢，能够除痰。月杯呢是麻黄、石膏、生姜、炙甘草、红枣。月杯汤我们在用的时候，好，病人来告诉你，我这个咳嗽，好，这个我发烧，啊，然后你问他有没有流汗啊？有流汗。咳嗽发烧有流汗，月杯汤是有汗，不是无汗哦。所以麻黄在使用的时候，有的时候麻黄是可以止汗的，好，所以经方里面在用月杯汤的时候，这个月杯汤是用在病人有汗的时候用的月杯汤，好，如果是有汗发烧啊，没有咳嗽，桂枝汤嘛，好，那它是有汗有咳嗽，好，这种就是月杯汤症，好，那这个是我刚刚跟诸位介绍过，肺气肿的时候，好，尤其抽烟戒烟的人呢，都会用到月杯汤，好，这是它的方义，好，方义。那另外一个呢，肺胀，好，也是这个肺气肿，咳而上气，烦躁而喘，脉浮者，心下有水。这个跟刚刚那个有点差异，好，心下有水，这个是小青龙汤，小青龙加石膏汤主之，好，就是小青龙呢，把石膏放个石膏进来在里面，好，那这两个的差异呢，一个是。小青龙汤，我们一定是病人看到有表寒跟里寒，我们才会用到小青龙汤。好，那表寒怎么看呢？摸他的脉很肃啊，口渴不渴？不渴，舌头拿出来一看，白的，对不对？有没有流汗？没有流汗，他就告诉你我是小青龙啦，对不对？这个月杯汤呢，刚刚的月杯汤就是有汗，好，同时里面是热的，好，痰是黄的，好，这两个差异的，好。就在这里，好，所以诸位现在看到这个处方以后呢，现在都知道了我们有哪些方子可以好治疗这个肺气肿，好，还有肺结核、肺癌，好，那真正我刚刚跟诸位报告的止砷，那个止砷很可惜哈，那一定会有效的，好，这就是我们要去发掘出来，好，那在今天我们这个肺痈呢。介绍了这个地方，好，我们这个下礼拜开始讲那个，好，再下一篇呢，就是我们这个奔豚气，好，病脉证治。那今天在结束之前呢，我们再练一个功夫的动作给大家看，没关系，好，这个前面3个动作做完以后呢，有第4个动作，第3个动作是这样子哈。
第4个动作呢是站正面的时候哈，手在握拳在跟肚脐靠得很近哦，不用贴到肚子上，这个握拳握住，然后出力的时候下半身一样，下半身是绷紧的哈，然后握拳，上半身出力的时候手往前扳，好，这手往前扳，这个前扳的时候这里是大肠经，这个是什么？肺经，所以吸气，好，做49下，肚脐以下永远是绷紧的，上面是松紧松紧。好，记得握拳一再强调，一定要这样子握才是真正拳。好，你不要这样子握不好，一定要这样子，好，尽力这样握过来，握到底。好，这是第4个动作。好，这个每一个动作练49下。好，有没有问题？好，没有问题。好。